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欣欣。今天呢，咱们来聊一个这个夫妻话题。说这个夫妻呀，能不能相守一生呀？其实在结婚的时候呀，就已经注定了。婚姻呀，它是需要两个人的磨合，而且经营的。用怎样的心态去面对你的婚姻，婚姻也会给予你相应的这个结果。婚姻当中的两个人结合呀，就是说他们之间呀相处是密不可分的。所以说呀，这个人呀一定要注意，在你结婚的时候呀，你这个能不能相处一生已经是注定了。它大致呀分为这些原因。第一个呢，首先咱们来聊一下这个三观，这个夫妻呀是否有相同的三观。相同的人呀，就是三观相同的话，他们会朝着一个方向去努力，然后呢可能就是说是会往一个方向努力的话，这样两口子就是说他会比较的有心有灵犀，两个人因为想的方向是一样的，而且这个爱好是相同的，这样相处起来呀比较的好，也就是说相濡以沫。如果是三观不同呢，即便是生活在一起呀，可能也会背道而驰。因为呢他们共同的三观不同，有的人他是这样想，他呢却那样想，这样的情况下两个人可能就会越走越远。所以说呀，三观不同的人呀，即便是住在一起生活在一起，也会是这个背道而驰。在网上啊，在这个网上流传了这么一句话，说是相爱容易因为五官，相处不易因为三观，这也是说明了很大的这个原因。从这个就是说人生观、世界观、价值观，这两个人的婚姻的发展的方向呀，如果相同的情况下，肯定这两个人能够就是说相守一生。如果两个人的这个方向不一致呀，人生观不一样，世界观不一样，价值观不一样，你想一下，这两个人的方向是背道而驰，只能是越走越远。这个时候呢，可能两个人的婚姻就会走到了尽头。第二个呢，是看对方的品行和道德素养。如果一个人的品行呀和道德素养不过关的情况下，这个样两个人可能也会产生一定的矛盾。一个人的品行呀和道德素养是很难改变的，主要形成的两个方面呀，也是由于这个原生家庭的影响和后天自我的成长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有些人呀，他是通过家庭的影响慢慢形成了这一个品德，而且是品行。三观呢，可能就是说道德素养呀也会和别人不一样，他是家庭情况影响形成的。第二个是说的后天的自我形成的这些东西呢，它是慢慢的一种习惯。如果是有好的习惯呢，可能这个夫妻之间相处的会比较好，如果是坏的一个习惯呢，可能就会造成一定的影响。这样呢，可能两个人通过这些方式呀，也会造成这个婚姻的不否定性。对方那个品行呀，还有这个道德素养呀，确确实实的是体现出了两个人在相处的过程中，是不是应该夫妻双方应该就是说互相包容、互相体谅。如果是夫妻之间呀，如果是针锋相对、针尖对麦芒的情况下，你想一想，是不是能够生活得很好呀？肯定不会。如果是夫妻双方呀，能够互相体谅、互相包容，这个时候呢，可能有很多的事情呀，会能够很快的化解，而且呀，不易产生矛盾的这个淤积，而且不能纠结。假如就是说两个人就是说比较针锋相对，还有就是说你对我，我对你，长时间呢可能就会造成这一个家庭内部的矛盾，两个人会有一些分歧，而且会经常的吵闹，这样的婚姻肯定不会走到头的。所以说呀，这个婚姻这个能不能走到这个一生到老呀，也就是说确定的时间呀，就是我们结婚的时候。在结婚的时候，如果两个人三观相同，而且这个人的这个品质呀，还有这个道德素养呀，都能够跟得上的情况下，肯定能够就是说相伴一生的。假如不是这样的，婚姻不会走到头的。也是说了，就是说婚姻也是自己来造成的，不是说是哪一个人能够造成，是夫妻双方怎样经营你的婚姻，才能够就是说相伴一生。本期视频呢，咱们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